还在为看不懂资金流向错过涨停板吗？股票龙头分析助手上线，电脑24小时监控同花顺、东方财富、通达信、淘股吧，实时捕捉主力资金动向，项目核心揭秘，多平台数据融合分析，自动识别主力流入流出，大佬资金进场及预警，准确率行业领先，操作极简3步。电脑安装分析助手，设置监控股票池，自选股板块，启动后自动接收资金异动提醒，收益暴力放大，提前10分钟捕捉主力进场信号，单票收益提升30%加，日均捕获3到5只异动股，月收益稳超5万加。防风双保险，多元数据交叉验证防假信号，实时剔除主力对倒资金，设备零要求，普通办公电脑即可流畅运行。新手福利，附赠主力操盘手法识别手册加涨停板启动形态图谱，股票分析助手及使用教程已经放在评论区了，有需要的宝子点开评论区，或者点击我的头像置顶链接自取。电脑加助手今日启动你的主力跟单印钞机。